增介 V800，那說起百萬級的 MPV 啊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埃法仕 LM， 但今天這台車它可能會改變你對豪華 MPV 的定義。增介首款旗艦 MPV 增介 V800，它預售23天訂單破萬，上市1個小時大訂突破了2000台。那在年銷量僅2-3萬的高端 MPV 的細分市場裡面，這樣的熱度本身就是極強的一個產品力信號。真正的高端豪華从來不是浮誇堆砌，而是极致克制的气场。那增介 V800它的整車線條採用的是一個極簡輕奢的設計語言，它的整體的感受呢就是平整舒展，然後它的車長接近5.5米，軸距達到3.4米。那超長的一個軸距帶來了一個超級越級的內部空間，那整車比例是大氣舒展的。我们能夠看到前臉這邊是一個封閉式的前臉，然後車頭這邊的高度能夠看到我664的真高已經齊我的肋骨了，然後這邊的一個 logo 可以看到它的一個面積非常大，有我一個手掌這麼大了。然後我們來到側面，我們能夠看到前臉這邊的這個玻璃佔比非常大，所以我們也能夠預想到坐在第一排的位置的話，那整個的視覺感受應該是非常寬敞的。第三排的玻璃這邊佔比很大，那不同於我們市面上看到的大流的MPV， 然後這邊有個按鈕，這個是打開我們後備箱的。OK， 那我現在來到了第二排，能夠看到我這邊腿部空間完全可以再加一個桌子了。那我們來說說這台車，其實最出乎我意料的點在於它有咖啡機，然後它還有一個鞋盒。OK， 那我們先在我們的扶手這邊打開我們的控制屏，在我們控制屏這邊的話，是可以電動打開我們的這個鞋盒的。咖啡機這邊的話，咱們是可以選擇熱水模式、常溫水，還可以萃取飲品。天吶，這個還是非常不可思議的。OK， 老闆，你想喝意式、美式還是喝茶呢？弄好之後，咱們打開杯托。這個杯托的質感也特別的好，能看到這一分錢一分貨還是很不一樣的。上面這邊的話是倒咖啡豆的，在這個控制屏上可以操作50多項功能。那我們接下來試試它的一個空間隱私，看它會有一個怎麼樣的表現呢？那我們來操作一下，能看到咱們中間的屏風這邊拉起來了，然後物理的這張簾也拉上來了，玻璃做了隱私的處理，然後大家可以看看星空頂。流星閃過，太浪漫了。然後接下來影院模式，而且它這個音效也特別好。音響的話，同樣和之前的 S800用到是一樣的華為樂章的音響。OK， 我剛剛將我們二排右側的位置調到了它的滑軌的最前端，然後我們一會兒進到第3排看一下它的空間表現。但是在此之前呢，告訴大家，在我們裝扶手的位置這邊有一個小桌板，那如果是咱們需要商用的話，咱們和咱们的合作夥伴在第2排來進行辦公助理，或者是說也可以將咱們的幕布放下來，直接投屏咱們的 PPT， 非常方便。並且這個阻尼呀，然後它的用料這個體現的還是非常的有質感的。然後前面有一個小鏡子，咱們女孩在第2排化妝也非常的方便。清晰度非常高。現在我的位置是在這個滑軌的最後端，然後能看到我們細部空間非常的寬裕。但是我們要進到第3排呢，我們還是需要將我們座椅往前調的。然後能看到我們第2排右側的這個位置，即使是調到了最前端的位置，這個細部空間還是看到非常的有餘。然後我們來一鏡到底到後側，稍等一下 ，OK。現在大家都在說3排平權呢，你如果要我坐，我肯定還是更願意坐第2排。但是其實咱們第3排的位置，它的座椅啊，膚感也都是一樣的，非常的好的，并且它3排的座椅都是支持通风加热按摩的。V800的車長是接近5.5米的，然後我们剛剛看到3排的空間還是比較寬裕的，然後它的後備箱空間也不弱。它除了可以在這兒打開，我們在視頻開頭也告訴大家，可以在我們的第3排的舷窗的部分一鍵打開我們的後備箱。那現在是3排的座椅正常直立的狀態，能夠看到它這個時候的亮點是它的這個深度是有做到一個下沉的，這個表現其實還不錯。那我們還可以怎麼操作呢？我們可以一鍵將我們的第3排座椅放倒，而它這個放倒又有些什麼不一樣呢？第3排座椅放倒之後，它的座椅就完美的嵌進了我們剛剛看到的一個下沉的空間裡面。
然後放到之後，整體的一个装载空间也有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扩充。那这个表现，你敢相信是在一个 MPV 上能夠看到的嗎？尊界 V800它全系是有3款配置的，大家根據自己的預算選擇。其實66000的尊享版相比它的頂配，其實還是蠻實惠的。然後它有800伏的主動懸架和後輪轉向，我覺得這兩個東西是最關鍵的。其實選這個是完全夠用的這個配置。然後預算充足的話，咱們直接上頂配1016000的領航版，它屬於全域滿配旗艦版本，它囊括了全車的所有豪華科技舒適配置，它支持定制化的套件，就是針對高端商務圈層的，當然你家用也可以了。這就擁有了極致的排面和頂配的體驗。尊界 V800的舒適是2排零重力座椅的極致承托與奢享體驗，它的豪華是全車沉浸式無差別的全員禮遇。然後它的底氣呢，是來源於800伏的高階底盤與智能科技的硬核賦能。76到100萬的定價放在國產 MPV 裡面是突破，但對比同價位進口豪華 MPV， 它的舒適配置、科技實力、駕乘質感完全是降維超越。那作為中國品牌首款真正意義上的100萬級的旗艦 MPV，尊界 V800 確實配得上它的市場熱度與旗艦定位。